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嘎，又来玩通神榜啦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玩玩看另外一个新角色啊，就是这一位小天菜。然后小天菜的特点呢，就是好像基本上没什么特点啊。他人物属性呢没什么加减，然后成长属性呢非常的平均啊。然后主动技能呢是召唤16只粉嫩的尿布猫啊往四周移动。他伤害跟等级有关啊，所以呢估计早期是指望不上他的伤害了。然后稍微值得注意的地方呢，就是他初始技能一寸人啊，因为留意他是一个金色技能哦，所以就是说我们的人物啊一开始一出来就拥有一个的金色技能。然后这个初始技能搭配另外一个技能呢，就会得到一个新的神通一寸法师。然后在闪躲的时候啊，就可以提升灵觉，另外还会发出一个随机的法术啊。然后另外一个技能呢，也是可以大幅度提升你的灵觉的。所以我们今天的打法的路线呢，大概就已经出现了，就是闪躲，然后灵觉，还有这个法术。那我们就来打打看吧。然后同样也是这个梦魇难度啊，现在新的两个角色打起来轻轻松松啊。好了，一开始我们的角色基本上什么攻击技能都没有，所以我们就赶快先随意选一个攻击技能吧。哎，刚好这个小浪就不错，因为它的伤害啊是看这个灵觉来算的，那我们就先选它。然后后面呢还有一个神通啊，搭配起来也是不错。然后我们就先来这个太极图的下方这一点，然后等着那些矿物出来啊。我们先在这里站站前，然后我们可以先看一看它的主动技能啊。哎，来吧，尿布猫，哎，又被打了。尿布猫出来了，其实攻击力是可以的，就是九九出来这么一下好像用途也不大。那我们再寻找一下其他的技能啊，我是希望找一找一个就是跟它搭配的一个技能，如果真没找到的话，我就留点战前的技能就算了，看看有没有呢。好像金币用的差不多，哎，有了有了，就是这一个。然后搭配起来呢，它就有一个新的神通啊，我们现在造成的伤害可以填充为护盾，就有一个回盾的手段了。这样子就打起来就不要那么容易暴毙。不过 后面阿嘎应该会稍微提升一下他的护盾的量，就加上去，就护盾高一点，就不会那么容易被扣到那个血量去。再来一个主动技能，然后我们今天尽量就都选这个法术冷却就好了，因为我们今天就只用这个法术。20几块，哎，可以再选一下了哦，法术冷却。但我们好像有点缺那个金元宝啊，金元宝，缺金元宝，我们就先随意再选一下，有哪些适合用的就赶快先用着。很随意的，因为我们后期又很哎没钱了哦，因为我们很快我们又把它换成这个绿色了，所以现在只是过渡一下，就拿的随意一点也没关系。好了，那这个刚好这个小火球也是可以搭配成一个新的神通，只是它的伤害都是这个阳魄。我今天是想要加那个阴魂，就两个选其中一个就 OK 了嘛。阳魄，不要阳魄，哎，没了哦，那我加彗星好了。我们先在这里占点银元宝，然后就上去占那个金元宝，因为我们没有那个金元宝就没得重选。就今天这个地图其实阿嘎觉得还蛮不错的，就是你如果你觉得自己缺哪一个，就是缺金元宝还是银元宝，然后我就去那边占就 OK 了。就不像如果其他地图，如果比如说你的攻击力不够，然后你被敌人追着打，那时候就很惨，就很尴尬，就杀不了敌人，然后你的攻击力上不来，然后攻击力上不来了也杀不了敌人，就很难搞。然后现在有几十块了，我觉得我可以去上面去找那个金元宝，来看看啊，来重选一个，哎，江流奔也不错。那就阴魂吧，先选一个阴魂，我们今天主要就加阴魂好了。再来一个这个，然后我们就完美的把这个就是神通就是再升级了上来，然后我们后面这些也是往这个神通的方向去拿好了。护盾回复，我们今天不用加那个护盾回复啊，那我加灵觉好了，因为护盾我们后期靠那个一寸法师去加啊，不是，就是那个护盾法术我们靠这个神通来加，就是靠这个飞灵落浪来加，然后那个一寸法师加的是那个灵觉，
阿嘎口误了。再来一个主动技能，阿嘎总是忘记那个主动技能，要主动用这个主动技能，不然会好像会吃亏了一些些，就浪费了一些伤害。哎，来了，先来选一选啊，有没有合适的呢？没有就重选一下咯。哎，有了，哎，两个都有哦，那两个我都 OK， 那我就随意选一个好了。这个好像这一边，就是他这个神通是小浪，哎，不对，我选了上面那一个了。就他可以飞灵镜，是每一次命中都可以生出一个小浪，然后小浪就是造成的伤害可以填充为护盾。所以我尽量多选这个飞灵定就好了，因为只要击中了它还是会生成这个小浪。法术冷却，继续加这个法术冷却。喂，敌人好像有点多啊，要用这个主动技能。我觉得我的银粮就是银元宝好像有点足够了，我上去占点金元宝好了。阴魂，就感觉他连那些矿物都秒杀不了，就那个尿布猫到后期的伤害应该就不怎么有用了吧，应该就只能前期稍微用一下，我估计后期我们就可以那个手就可以闲下来，不用总是去按那个主动技能了。哎，五十几块金元宝了哦，可以再选一个了哦。江流奔，就虽然说另外一个这个飞灵散花会比较划算一点，但是省钱的关系我们就随缘吧，就是他给我哪个我就先用哪个吧。喂喂喂喂，被围攻了，被围殴了。那我们就赶快再升级一下上去吧。哎，有个法魂，然后就得到了一个我们今天主要要的神通了，就是这个一寸法师。闪躲的时候又加这个灵诀，也可以发动一个随机的法术啊。再来一个主动技能。然后我们后期那个护盾还是要提升一下的，不然太薄的话，就是我们回的多快都没用啊，太薄被敌人一下子然后就打到见血了，所以会扣到我的血量了。喂，好了，我们金元宝够了，好像还可以了，我们就下去占那个银元宝了。今天就是这样子跑来跑去。然后这里选一个哪个嘞？反正都不怎么实用啊，但是我想要省一点钱呢、啊。护盾回复，算了，再打一次啊，好了。阴魂，好 OK。另外今天因为之前有网友说阿嘎的那个音乐量，就是这游戏的那个音量太大了，然后阿嘎就调整过了，不知道现在 OK 不 OK。就也不知道会不会大声还是小声了，如果有这个问题的话，网友可以再留言跟我讲啊，就是看现在 OK 不 OK 啊。那我们来吸钱好了，太烦了，我不想要再跑来跑去赚钱了。哎，来个主动技能啊，但是现在我们主动技能好像连那些小怪都秒杀不了，好弱。然后闪避率可以加一下，我们早一点把那个闪避率加上去吧，这可以闪避率，然后闪躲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加那个灵诀了。但我感觉不能靠那个，就是现在还是有点危险，不能太放心，就那个护盾太低了，我们会很容易就会被打死，所以还是见好就收，见好就收。然后钱有点足够，有点足够。那我们来找一下相关的技能啊，就也是选这个系列吧。就是这个飞灵落浪系列，法魂就不需要了，我们已经有了。哎，有了这一个，然后再来这些。哎，又有一个了，但他不给我那个浪啊，我需要一个浪啊。
又是这个，再来一个，这个一定要选那个浪了。它都是这种变小啊，那些哎，把我的金元宝都玩没了，这都用光了，我又要上去赚钱了。今天阿嘎就是为了赚钱，不停的在奔波忙碌。灵诀法术冷却，优先加这个法术冷却了，希望他越早把我的法术冷却减到最低就越好。哎，有八十几块了哦，我觉得我又可以去赌一赌了哦。赌博不好啊，不要赌太多。对啊，晋升之后就那个飞灵落难会消失，所以我就只能再选一个这个落难啊，是这名字。哎，有了，叫钱塘村，有了它就 OK 了。彗星护盾恢复，阴魂，我选这个阴魂，阴魂可以加那个闪避率。哎，到顶了，闪避率到顶了。现在有100多块哦，再来选阴魂。主动技能，我又把那个主动技能忘记了。哎，先把这个升级。法术冷却压到50%了，那个法术冷却时间。然后我的银元宝不够，我又下去赚钱喽。为钱奔波，为钱奔波的阿嘎。然后护盾上线，先加这个。哎呀，前面刚刚有那个法术冷却，我没有选呢。然后这里我就选这个暴击率好了。哎，然后又可以再来寻找一下啦。哎，有了，还是一个浪，有一个浪，那我就再找一下这个飞灵的部分在哪里呢？哎，有个真魂哦，紫色的哦，那选了它我就少了一些攻击力了。那我囤个200多块，然后一会升级了之后，我就把那个蓝色的真魂就换掉。法术冷却，记得优先加这个法术冷却。可能那个护盾加到差不多200-300应该 OK 了吧，应该安全了吧，我应该就可以多一点去受点伤了。血量上限，还有防御力，加点防御力也 OK。 我们来看看现在的灵诀有多少啊，才200多，还没有到300，那其实也是算高的，就相对于其他的属性。好了，可以再来这里选一个真魂，然后这些不要，就是那个银两，就是掉钱的那个概率我也不缺，那加法术冷却，这里要重选。哎，有了，哎，还是一个浪啊，好吧。哎，好了，他挂了。看看，来加一下护盾上限，现在有200多，那我们可以去稍微受伤一下。护盾上限还是加这个呢，先加这个护盾吧。好了 ，OK 了，我可以现在放心的去受伤了。那个灵诀也到300多了，然后今天我觉得应该可以破1000的吧，只要多受一点伤，就多被揍一下。
然后我就在这边先站前。先努力站前。现在打在敌人身上才2000多啊。这个角色是可以打到更很高很高的伤害，其实也是蛮厉害的。但我好像看到网上玩这角色的人不多，可能是因为他太没有特色了吧。再来个主动技能，哎，400多了，该来升级一下了。哎，有了。我来看看啊，其中一个金色技能应该可以试试看。哎，没有金币了，没有金元宝了。又往上跑，往上跑。这边就有了。一下子就占了100多块，100多的金元宝。就看到敌人就尽量往敌人冲一下过去。哎，有了一个金色的道魂，然后现在就用它就 OK 了，然后就把另外一个紫色的道魂就换掉吧，还是够钱的。然后可以顺便找一找，哎，另外一个技能，就是想要另外一个靠灵诀造成伤害的一个技能，然后看他的就是拿到他的一个神通啊。然后它是一个往四周喷发一个喷烟火的一个技能，然后我要赶快拿到另外一招啊，拿到了另外一招我就可以生成它的一个神通了。吸一下钱，血量，哎，暴击伤害。好像刚刚受伤了，因为我看我掉血了。暴击率，暴击伤害，再加这个护盾好了。就后期那个攻击力上来之后，然后一冲过来，然后马上就占一堆钱了。后期占钱速度很快啊，所以我前期就说那个银粮掉落的几率不用加。300多又可以再选一个技能了，就这个吧。好，金色的。现在是刷那个灵诀的机会啊，这灵诀刷到900多了已经，呵呵，不知不觉的。灵诀就不用加了吧。哦，不给我这样子蛮浪费的哦。啊，还有200多块，不用，没关系了。好，减那个法术伤害，好像减到最快了，所以现在已经是最少的了，25%啊。哦，吸点钱呗。然后这个跟这个烟火杖可以搭配一个新的神通，而且它靠的也是这个阴魂造成伤害，然后每一点灵诀可以加3%的伤害，然后我们现在差不多有1000点的灵诀吧，那它的伤害应该就很高很高了。然后我们看到好像每一发造成10000多的伤害啊，还不错。然后我们继续刷那个灵诀，继续让我受伤吧。没想到这个人物也完成那么的被虐的样子。
其实本来看他没有玩那个护盾，就是不像于不偏向于那个护盾流，想说应该就正常玩的嘛，没想到那个，没想到因为这个一寸法师还是玩的那么的，就是要受伤，要多受伤，我们才能刷到更高的、更高的那个数值。啊，400多了，我差不多把它再升级好就，我的钱就已经对我没意义了吧。哎，有了，找到了，这一个 ，OK。那现在钱对我来说已经没有意义了哦，那我上去刷一点金元宝吧，就只有金元宝有时候用来刷点那个，就是重选的时候会用到。破千了，说起来破千就是上一次阿嘎玩的那个人物，就是武媚娘，就是做得非常好的那个人物。然后后面有网友留言跟阿嘎说，就是用另外一招那个梨花暴雨梨花，好像打出来那个效果很好。然后他还给阿嘎看了一个，就是他打到好几万几万的属性点的一个图片了。然后阿嘎觉得非常的惊讶，然后阿嘎打算可能不知道网友们有没有兴趣啊，阿嘎可能会再来尝试一次，来刷一刷看，就是刷出来那个属性值超高的那个样子，试试看是怎么样。然后这里随意好了，其实现在应该已经无敌了吧，现在应该已经赢了，就已经通关了，我肯定不会死了吧。现在我现在反而想说尝试去多受伤一点，就是可以刷一下我的那个数值，那个属性，刷一下属性。我有点懒得重选，是 boss 可以让我受伤了。护盾血量，那加护盾好了，其他都没用了，就血量也没用了。我们只在乎那个护盾有多厚。现在造成好几万的伤害，其实只要那个攻击中一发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把那个整个护盾都回满。然后那个主动技能我就不放了，因为有点懒了，就那个主动技能好像没什么大作用。然后另外其实这个一寸人这个技能可以把它换掉不要的，只是阿嘎想说留着有点这个角色的特色。其实换掉的话可以拿到一个好像说他的一个成就啊，但阿嘎就没有特意去拿，如果想要拿的话应该就是开一局然后把它换掉就好了吧。还说其实我现在把它换掉也 OK 啊，那我下去赚点钱然后把它换掉，然后再换回来，这样子解锁一个成就好了。还有四分多钟，那就让阿嘎来做点无聊的东西吧。彗星，刷点彗星也可以，也不错，就是把那个彗星率提升上去，现在到70多而已，它最高可以到80的。还有900多，那我可以把它换掉一次，随意的换一个999，这是一个新技能啊，但是阿嘎暂时还没有用过，这样吗？要把它换回来吗？这样可以吗？但是好像他没有给我那个成就哦，还是阿嘎我操作不对了。还是我换一个新技能玩玩看啊，就是反正我现在那个灵觉已经破千了嘛，应该看看啊，灵觉已经1500了，我就不要去提升它了，我去搞一个另外一个技能来玩玩看好了，就是跟这个球搭配的一个新技能啊，又来寻找一下了，希望我的钱足够啊。哎，这是这个九伤盾，然后就得到一个新的神通，就是这个流星锤。然后七伤盾，
的冷却速度减少，然后护盾回复的速度会增加这边溜溜球。那它的伤害呢是基于你的护盾上限的，所以我现在换了过来之后应该攻击力不会太高。靠，我的灵爵不见了，我还是把它换回来吧。阿嘎作死，不作死就不会死。道魂还在，然后找个一寸人，哎，有了一寸人，然后赚点钱就 OK 了。不是吧，自己玩没了吗？他不是永久加的吗？然后随意加好了，暴击伤害。虽然说现在我们应该也是死不了，但是阿嘎就觉得很可惜，就不小心把自己 的那个点数搞没了。快了快了，把这个打掉应该就差不多500块了吧。哎，得到了一个新成就了，好像巨型罗列偶的新的成就叫做吸点钱，然后把它换回来好了。然后再重新回来了，然后顺便解了一个新成就。那这个不是永久的，原来 我以为它是永久的。哎，它又回来了啊，我的灵爵又回来了。所以我就顺便解了一个成就。大概想说该不会翻车吧，把那个灵爵都搞没了，我的攻击力呢？啊，还可以还可以，没有翻车没有翻车，不算翻车吧。大概顺便解锁了一个成就了，也示范了给大家看怎么解锁这个成就了，就不要特意去再解锁一次了嘛。所以我们今天的这个一寸法师人原来是制作组，就是让我们的这一位小萝莉看起来萝莉一点，就是不要那么巨型的，所以才特意要这样子搭配的。啊，现在基本上已经通关了，因为敌人基本上打不到我了，那我就继续去撞一下，然后刷一下我的灵爵吧。虽然说没有很高，那我们来看看能不能突破2000好了，好像目标有点高啊。阴魂继续加，都23000的攻击力了现在。那刚前面还想说就是那个钱对我来说已经没有意义了，没想到中间还是要担心，就是担心钱，然后再赚钱赚一波。阴魂现在300多啊，如果他说就是一个技能，比如说这个吧，就是这个狂风，如果他说每一点灵爵加3%的伤害的话，那我就要加1000多，3%掐指一算起码超过3000了对吧。应该4500应该有吧，4000多的百分比，哇，那是多少，那好像是40几倍哦，对吧？那阿嘎都不懂算了，反正就是很高了，对吧？然后剩下最后的1分钟，很安稳。其实这个人物也是蛮强的，是不是人物强呢？因为我们不是没了那个，就是没了一寸法师那个技能嘛。然后我看到我还有700多的那个灵爵哦。所以说可能里面700多是他自己加出来的，不过其他的就300多，所以他加2点加2点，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算的，为什么那个灵爵没了这些技能都还这么高。嘿嘿，最后一次这个主动技能啊，前面变大了之后没有发动一下那个普通的，就是大
一点的巨型萝莉之下的一个尿布猫，发动一下应该会比较壮观一点，就是它真正的样子。好了，我们就在这里等待这个终结吧，就是这一局游戏的终结吧，然后顺便弄个封面图好了，反正这里好像还不错。好，最后一秒，好了，今天的角色也不知道是角色强还是技能强啊，反正我觉得今天打得那么轻松，好像跟他自己本人好像没什么大的关系，但既然他是一个新角色，我们就勉为其难玩一下吧，然后我们后面继续我们来玩我们的武媚娘好了。那今天先打到这里了，那如果喜欢的朋友啊，记得点赞关注啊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